那你也可以教他们可以冰起来吃啊。 可以教他们说可以冰起来吃啊，不是现在有卖冰的铜锣烧？对，可以加那个冰淇淋。对啊，加冰淇淋。就冰冰箱还比较。是，他们是来学厨艺的。对啊，很好啊，反正就是这样啊。每一个人，我的学生去庇护工厂就是学缝纫啊，后来都很高兴啊。要教那个，就跟喜憨儿学啊。我要，要在台湾去跟喜憨儿学这个东西啊。 要缴学费了。我说你可以来办，下次我寒假带你来开班好了。好，要提早说哦。对对对。